那我们的车子也准备好了。今天好像有一点点的飘雪，一点点而已，因为现在只有2度。那么如果真的够冷的话，待会可能还会下雪呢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就离开这个居住的地方，拜拜。OK， 拜拜，全体合照一张。这是一艘船，这艘是一艘游艇。那我们在游艇上呢，就漫步在这什么呢？这个就是我们叫米福海湾啊。那这个海湾里头呢，是纽西兰一个可以说是非常出名的景点。那么呢，我们今天来到这里，然后我们在这个峡湾上呢。我们可以看到好多的美丽的风景，还有看到海狮，还有好多的一些包括瀑布啦等等。那我们再看一下，好玩吗？好。来讲一下，碰到什么？有自由国际的午餐，有餐，有好吃的 ice cream， 有苹果，有橙。然后这边呢？这边是我们的餐厅，然后阿斌有什么？吃得很饱，很冷，晕了。好玩吗？这边？好。坐船哈。好，那我们好冷，真的是好冷。好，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峡湾。哎呦，可以说是非常的漂亮。这个峡湾可以说有什么？各位，现在我们呢来到了这个米福的峡湾。那这个什么呢？这个其实就是看什么？看海豚啊。海豚呢就会出现在这个海的区域哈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整个景哈。那整个米福峡湾是非常的大。对。然后我们正在一艘这个游艇上。那这个游艇呢，基本上呢载了我们大概有30多个人。然后呢，这艘船是有华语讲解的。那我们现在来到这个大家围观呢，就是看这个海豚。对。然后我们看到这边有一个瀑布，这个瀑布是非常的特别可能角度的问题，看到吗？对，从这个山上一冲下来。会是的，不要看到。不会，不用紧。这个瀑布是什么呢？来，郭老师，这个瀑布呢，就是在这个峡湾里面的一个特色。快点看人家刷。来，加油！整个餐车。
这一次我真的睡着了。